台东太原监狱经传有受刑人遭到同寝室狱友痛殴的事件，凌晨疑似打呼被干扰到睡眠，古姓受刑人就把周姓受刑人打到遍体鳞伤，甚至一度昏迷，被紧急送医，所幸抢救之后已经没有大碍。男子躺在担架上，头部多处撕裂伤，被紧急送医。他是台东太原监狱的受刑人，9号凌晨睡梦中突然惨遭同寝室的狱友毒打，监狱管理员发现后立刻通报，并将他送医治疗。半夜的时候，两个人因为睡觉互相干扰，那打人的一方可能受到影响，那睡不好，所以一气之下就动手打人，莫名遭殴送医，受害者一度被打到昏迷，下巴疑似出现骨折，所幸抢救后生命迹象稳定，在加护病房观察中。据了解，这名被打的68岁周姓受刑人因窃盗罪判刑11年，施暴的古姓受刑人同样因窃盗罪入狱，刑期3年，疑似因打呼问题没睡好，情绪失控痛殴。然而，台东太原监狱还被爆出，今年3月4名管理员以教育为由殴打一名受刑人，而且并非单一事件。去年4月，原因管理员发放的刮胡刀、指甲刀却由受刑人协助发放，结果有受刑人暗藏指甲刀，企图轻生。我们都有按照规定通报处理。狱方否认管理有疏失，这回受刑人为了睡觉问题爆发见血冲突，再登媒体版面。记者台东综合报道。